小猫还会互舔呢。芒果，芒果。哎呀，给姐姐舔一舔，溜须了吗？真好。舔啥呢？嗯、啊？溜须姐姐呀、啊？你是在溜须姐姐吗？你摇头，不是啊。姐姐都睡着了，别舔了啊！万一你姐姐一蒙灯，再从这个顶上掉下来了，躲在小脚边里。你这是打盹干啥啊？啊？你中国足球守门员呐？这么窄容易守住是吧？你这大门好守是吧？好，上床上睡去啊。上床上跟四弟弟一起睡，啊、哦，把这拿走。不玩了啊！你不玩了，暂时不玩。嗯、现在是午睡时间，睡觉睡觉，哎，睡。你看那俩姐妹也是在睡，别上去打人去了啊、哦！你睡觉行啊。上那边睡去。哎，别打人家，你瞅。睡的多香，哎，好了，嗯，都睡吧。那家伙快点睡啊！哎，他卖什么单儿？刚才困的都闭上眼睛。就刚才都打盹儿，现在咋又睡不着了？别碰妹妹啊！你妈刚才学迈克尔，干的嗷！快点老实睡觉，瞅什么瞅？东张西望，睡吧。你来，咦，来拿笔，称体重的，别跑，别跑。嗯，称体重，来，来，请进入我的魔掌。嗯，多少？882。哎。对，882，走吧，走。这谁？老五，946。厉害了你，老五，老五快到2斤了。哎，老大910。啊？老大呀、啊？嗯。那吃点东西就厉害了啊！910，老大。老四，你是最轻的吧？844，一个个的看看小颜值，可爱死了。嗯，黄眼睛那面哈，看看看颜值。嗯，哎呀，这是老大，老五，金芒果。老师最乖的，他最乖。那比咱也乖一个啊，乖一个那比。啊，你说啥意思？老五一娘可乖了。你们怎么这么爱玩这个呢？哎呦我去呀、啊！哎，小老鼠最喜欢。已经把那个什么老鼠尾巴都揪的。还有一根儿，好像楼上有一堆小老鼠。你看他们多开心啊！就是、吃饱喝足，睡好了就开玩。对了，这我又端奶来了，来。端奶了，哎呦，你吧。他们之前喝过了。嗯，妈妈也来喝。嗯。可能有没喝饱的，2个小时前给他们倒了波斑盘的，有的应该是喝饱了。先把蛋糕我去看看。喝不喝？都玩的嗨，玩的嗨呢。嗯，喝奶了。老大，你喝奶没？我都忘了，你上回是喝了不？喝了，那没问题。啊，喝了就行。好了，慢慢喝吧。